Tender Shulcher Tongan, Jictinana, Abdias Homeriterva, Concerta. Tender Tombi, Chuji, Chambi, Samberando Batamchid. There's a Ariel Haikat, Lodon of Genercade, Children Tada May Canam Town, Drovak and Gidanum Chitum Per. Tamchidirkat Daki Churtano to Qualadan Sav Lamar and Bochi, Daki Shur Pamil Damjuni. Quetin Chimburgoni, Gibzonti. Son Tuji, which was all the solo comes out or some Garavakers, Pamakara, Jimba, Yakunga. Sozran Sotirtuna Jatsa, so Quarter Lama Namla Sorvan, Zawlan Zibi, Jandun Chornita, Tujian Tonyam Bim Tangava, Noctutambari Bitter Jujan. Corndi Chuker Tobel Honchinaba, Timid was the Javla Solva, keeps a Canchinadola, Gypsy Terre. Timid was the Rayon to Terumzoda, what of Saran Honchinamkin, and Jurupa. Jigmidalambi, Javla Solva, and Paban Jictana, Sigatuji and Triller. Drova Tarana, Judbit, Econumchon, Dirseton, Donalon, and Jerva. Jimmy the Jelly, Nekar, Sorva, and Sherter Jelly, Tipo, Jevala, Master Trippy, one sugar water, or some poncho, Dungala, round to Jimmy the Chuja, one bottle Sorva, and Tomava, there's a near boat on Mounted Manrum, some tons of the bar. Stav Lama, there's a Chuji, Tambini, Javla, Sorva, and Sam Chutan Kurum, Jeremba Mala. Comes on Turkish Tombal, Honchinaba, Nardan alone to the Zobal in itself. We are meeting a common professor and the Tonjid Gombi, Shenleva, Semla, Po, Sem Nidricton, Jimby, Rangelaton. Ram Gombi, Totsaderni Bata, Haturutinium Shobao, Domizela, Wumber of Sanchukan, where to Tambi Johnson, Sons of the past, Lami, Javla, Sorvandi. Son to give Shinji, Lavdo Solo, Tonji de Gombar, Tobar Shinjilo, Rixalon, Kijangam Salapi. Choose a lot of Mitum Tanyo Bata, Kanzan Chirking or Rosi, Chimcho Tambar, Nai Gizonja, or New Ditandru Jelsa Quarta Dani, Choman Soso Rankara Chirtunaba. Tartu Dorjin Chansaran Gomza under the woman Chiji and Jibotana. Tirsum Sergi Kanjing or Nida, Ransom Churkum on some Toms of the Pa. Sav Lama Namla Solva and Chertarazon Yelno Tabata, no Taranzambi Simni de Tulubata. Varta Wodosalarong, he bar, Tirsum Desganamji to G. Chindi Rangi the Tulvara Shenji, Lo Namkatom Yambi Simpson Tamchi Tonto. Yontabr Zobi Sanji Comporambuchi Tober Shati, Tober Shavi Chit Zobachim Bonhonchientic, Mundu Tree Kanzan Lami. Jalon Zindin Danida, Jamin Chabrishi Bala, Tomar Laton Vartor Jonton Tamar and Jukton Tom, your ballet Titombo. La tonta sonia, ni barzonton shepa camni, ni barzonton shepa, teni latam she mundo, Tamanangundo, Yamlin music, Nilam poetry, some your ballet Titombo, Tombo, Tanjuni Bercavala. Martabadam Kurinium, Legion, Re Tombo, la Tanjani Bercavatan, Martabadam Kurinium, Legion, the Taripan, Killian Tambatan, Tugo Ballet, Tombo, Tanjani Bercavac, Tanjani Bercavala, Tinian Binyan, Satam Capture Chujeramba, number new, Nanga, the Tombo.
천년 비년스 때 공도 손에는 다 때른 게 가서는 회사 취재를 받담들 니버가와 샤바가 감니야소 第一答案根本上是，祈祷答案根本上是。自以心相融之加持，愿尽虚空之际有情佛母，即生真的四生无知之金刚持的果位，为此而宣讲大圆满龙清心地前行引导文，不限上师言教，与前行必忘路相结合而宣讲。此又分为首义、任义，皆一分三。首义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任义。任义又分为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持正行之之分往生法，分三。而今天所宣的是第一。那么第一又分为闻法的方式和所宣之法之次第分二。而闻法的方式已宣讲完毕，而今天所宣的是所宣之法。所宣之法又分为下曼难得、寿命无长、能回过患、业之因果、解脱利益和一之上是分六。而今天所宣的是第一下曼难得引导。你把회사 취재를 받담들 니버가와 틀라 뭐 따라와라 삼바다 차버지 춘조와라 삼바 니버가와 회라 삼바 정지 차블라 삼바当呢sab진 남바 제우역 발리 디tombo 리 니버카위 리ngo tarwala samba da chaper chunjurwala samba de compte sonin tane tereng ri ndi kamzom lamanang sabchi jet kartsen compte son chanri tamdo tamjurni berkawa de compte son chanri 다 zimdinang taron tamjurni berkawa de ucheka shagar nyoni kngont jugde laksondri jugde laksonti ge zimdinang tamjurni berkawa ndege ngo tarwala sambata chaperchi chunjurwala sambandurni te son ni berkawa ke huila samba te compte son 다디 리제 정 회의 심지고니 니버카츠르 샤바 디능거 동부 다지고니 니버카츠르 샤바 다테 테니크카츠리 而今天所宣的是第一，就是夏玛兰的引导。夏玛兰的引导同样分为四闻本心现象、四为特法圆满、四为难得之欲和四为数目之差别分四。而此等四个科判在这个普贤上师言教当中，在八关斋戒之前已宣讲完毕。而在备忘录当中，就是说四为本心现象和四为特法圆满，而难得之因、难得之欲和难得之数没有宣讲。而在今天是在备忘录当中宣讲这种难得之因。呀，对，他别人那把他们自己看不眼中个zimdi di nang tera talamjir ni berkawa ke huila samba jambu tati terari de shirko na zon chapi wan de sina hui de tombo ngon de son de tin chulan de je trong tân ryu yo ka na tan di kaps mang lula tombo ji go ne ni berkasla sam go son de ta ti tra son ke 此处就是说，以这个希望大众，就是说，今天所宣的是以备忘录当中而做宣讲，而人的宣讲方式的话，首先就是以这个就是说难得之因而做宣讲，而窍诀的方式的话，首先是以比喻的方式而所做宣讲的。我也得当别人个群的写罢了，去写比写词当。年比学个去南巴个你的去南巴个去年比年次个人巴的呢，别人个学个去人巴南巴个你有记得，kita konga mau去南巴了学个但rita呢，别人个搞是因呐，的学个群的嘞，学子个三巴的所起。 년지 그 춘들래 년철 그 삼반도 소치 소지 더 거치는 데도
对啊，能子足够些。总之的话，就是所选的法的方式，或者所选的法之次第，或者是文法的法的方式，或者文法之法之次第。那么之前也宣讲了很多，那么今天同样也是，就是文法的方式。那么文法的议论比文法的方式就是法更重要词，希望大众铭记于心。第必须呢，能把他们自己让觉得心的看内的落的呢。人个心结了，大家的更弄出的感情的意思。因此，只顾希望当中反观内心，就是反观自相续，而去转变自己的动机是非常关要的。但大个认真进步，你们来把个送的嘞。三把给他们给些这个嘞，给都是你去从基本着。Semner gidikenji jalpoyen, liner gidikenji yopoyen son. Sem samban de targetela carchis. 因此，之故就是大慈命智悲光尊者也如是所宣的，是只随一落之大小，而不随这个善恶之相之大小，也就是心乃一切之这个国王，而身是一切之仆人。因此，之故这个一乐是最为关要的。天地讲呢，别人个。我这个讲呢，下个这个群的做把进步，从今年的个的很多的下个呢，但的别人个群的做把进步，从今年的个很多的下个有这个群的很多的，你这个呢，做三把来那个里呢人那么多这个是，学了都这个你么子听那把来说。前南巴高那第二啊，那这个杜卡卡伊，这咱们这个这个那第二个，当那个做把进步个很多些那人那马多这个说，多啦做把进步个那很多到那就特别有那马里斯。因此之故，那么今天所选的是大圆满龙清先帝指前行。那么要成为大圆满之前行，那么首先关键就取决于这个一乐。那么这个一乐的，如果没有光是说宣讲很多，你们也坐在这里听法的话，那么只是一个这个一乐没有转变的话，这是一个形象，无法成为大圆满法的。哦呀，对你讲呢，都心的做起吧，的啦那的心的啦的。去是说哪样嘛？去哪样的？去直接到那的，那个去，same 个头个去直过那的那嘛多呢？是说是个那的卡讲、刚讲、蒙博是个那，点样？打那个去些那的，打那个去用打把是个那的，过去那嘛的呢？那个 same 头的。因此之故，那么此法就是说，关键取决于这个心也意乐。那么法不在外，而在这个心上；修法也是在法是在心中去修的，而在外的数量再多，那么只是一个形象而已，无法成为修成正法的。所以之故，希望大众纳入相续，而用心去修法。哦呀，对因地讲呢，别人那把用是做把汤自己。sem jit de ka ne de lo de ta nang ka san khar nga de don chuzo damba ke mari ku ngon de la khar nga de don ta chuzo damba mari ku ngon de la khar nga de don chi no de chuzo damba ke tang ge ta chuchu de sha ko chuzo damba ke tang ge chuchu de sha ke yo ti ge ta tombo khar nga don chi no de rang ge chem ge 대 라카는데 오 칸나동 동그 추초 덤바리케요 그 대랭아 대 추드 지난조 그 썸다데 지난바요네 다 썸나 대랭 칸나동 동그니 족바침부고 노치니티크 문론데 지난조니니 ndala samba zambo da karcheneri namar tonana nga samba zambo shonchiku semde kalno de chu mat mazin timzikona ta farla su juktan ko ta chu jena sonko de chu zungin tonana te njernjone reni te indikona te ndo samba zambo de so goneri samda de chinamba gatana tombo shoyon wi kapsana te semji de kane de lok atubda matub
因此之故，反观自心是非常关要。比如说，今天在未讲法之前7天之前会敲锣通知，那么7点钟会讲法。那么之前从家里出发的时候，那么就是必须。今天所闻的法是大圆满隆起心的这个一路是最为关要的。那么这个就是有没有被菩提心摄受？那么如果没有的话，那么自然这个法，那么没有这个转变动机的话，那么自然只是一个形象而已。如是之故，有没有这样去反观？那么今天有没有反观自相续？有没有被菩提心所摄受呢？这个是非常关要的。当能个生快啊动起来，第一个。今南巴个别人个出征的，这三把全部上去个心机跟年long的，跟long得到个那的这个马人呐，他出征的设备搞是今南巴个人，哎呀个，他出征的设备搞是跟long三把全部个人毛呐，他。今南巴拉张苏语的那的，跟龙个人过那里，自己个今南巴个三把上不小去就什么的，跟龙个这个人个哎呀个是。如是之故，那么之前在敲锣通知之时，那么此时的你的一乐没有被菩提心所摄受的话，那么讲法之时，你的相续的一乐有没有被菩提心所摄受？如果仍然没有摄受的话，现在在讲法之时、提醒之时，那么自然此时就是应该被菩提心所摄受的。哦呀，对应的讲呢，当呢，看儿童一搞事呢，三八上不上这个什个这个马真真马特，当前个特来，他可能用一搞事两边的，三八上不上这个什个这个真马特，然后的那的六马特，当他看那的呢。选比高斯通双的高呢？那的三八上不上去个什么高呢？那这个马人占把个是马特，打马特那打个三八上不上去就什么就跟你弄的，人过那人都搞起那里，三八上不上去就什么都这个马人呐，他去人人这样子马头去用的把着呢，就是那马里，这前两天个前两把他这个打。三把啦，跟龙上不上去个什么个这个人过那里是。如是之故，如果就是说在这个家中，就是在家中敲锣之时，没有被菩提心摄受，没有正念摄受的话，那么途中有没有这个菩提心摄受或正念摄受？仍然是没有，就是没有被菩提心摄受的话，在经堂到了经堂之时，那么有没有被菩提心摄受，也就是正念摄受？有没有反观之心？仍然没有的话，那么讲法之时就提醒，如果没有被菩提心菩提心所摄受的话，那么只是一个形象而已。如是提醒之事，那么自然应该被这个菩提心所摄受的。当三把上部相续的心人对一的干日子呢？的南也南一起南把他们去来下个单的，三把上部相续的心人对一的啦，的三把上部相续的心人对一的啦。的都那个你什么，日个你的唱歌，那么那就难办了些呢。我们中国老嘛，他们去讲呢，都你的日个你，想把当年纪当想把，得他们的那个你唱的啦，想去个新鲜的日子。那么什么称之为善意菩提心？之前也提醒过、教诫过很多次。那么凡夫的教诫课，也就是居住2个条件和2支，那么属于是菩提心。那么以前祖师也如实的强调居住2个条件和2支。那么也就是说，慈心和悲心，悲心和慈心居住，那么此就称之为善意菩提心。哦呀，马多年纪的想把米把年纪没那个想法，得到了想去个什么个参与把的参与马里呢？想去个什么的啦？想把他年纪和你干的那的唱歌那里是。因此之故就是，如果居住悲心而没有不居住慈心，那么居住慈心而不居住悲心的话，那么自然就无法居住菩提心的形象。因此之故，慈心悲心那么都要居住，那么此就称之为菩提心。哦呀，对。当年纪生都觉得干的呢，年纪生都觉得的康什苦了哇，日出啦你比先进他们这个那的dungar的啦，
samni hi muzpa te tam durna ardungar te tam chandut ardungar te music on je te tam chanduk samba te la ti myon na nyeji sinris 那么什么是悲心呢？也就是三界六道的这些众生的痛苦无法砍人，就是远离，让他们远离有远离之心的，那么此就称之为是悲心。哦呀，对。当想把生度的，当心真他其实这把康什么可哇个东儿个接当，这个东儿个你干当，这你，而那么主单机的话，做比赛机。देवा तां देवा कर जे गनिका तां दंबर दोबा तेरता दम बि शिरत नि ते वक्सर जोबा चिम्बु कोन चुंद जुमनिन सांबा तेनिला तां नि जी दि श्यांबा सेनरिस 那么接着是慈心，什么是慈心？就是让他们就是一切众生远离苦因和苦果，他们得到究竟佛的果位，就是安乐因和安乐果。如是为此之故而实修光明大圆满法，如是，那么就称之为是慈心。哦，他得到你参完了，想起个心心的人，他得人个告诉个去的希望啦。 三把总部想起的心，想把他年纪个这个人样个他们个，那把他们去教呢的，让吉的看那的老的，但过那里是。 如是就称之为是菩提心。那么今天的文法同样是要居住慈心和悲心。那么如是在文法之时居不居住，要反观自虚，也要如是要收受的。哦呀，对你讲呢，对，那是。 नाम खांदो करचब साद सिमचिंग के चावियो सिमचिंग करचब साद लिरना दुंगर के चावियो लिरना दुंगर के नारी सिमचिन थामचित नाम जुक्तान जी दीवार जोबी सांजी की साला कोगो ती कोजी के शर्तंग तेरेंगे वक्सर जोबा चिंबुक चुंद जनियन न्याबांद ते दो सर दीना संबा जोंबो शोंचु जी सिम सिनरेने थामची जियोन ते सिमचिन थामचे दुंगर जिमटियानी दा ट्राददम देवा दुंगर देवा जिमटियानी ला कोंदो को संबा तो तेरे शोंचु को सिम तो सिग संग गोस 因此之故，因如是而发现，就是遍虚空之处，遍满众生；遍满众生之处，遍满痛苦。那么这些被痛苦所缚的一切众生，究竟安之为佛的果位？总之就是这样去发现。也就是说，远离痛苦苦因、痛苦之因和痛苦之果，能得到安乐之因和安乐之果，如是而所发现，就称之为是被菩提心所摄受。哦呀，他得到个三百三不想去的心的混的送你。 다 취지위 가서는 대 다다그 건축 람바 탐칠라 도르츠르디나 gmansan데 기바침부 그 좀비 묵고 라마라티 오 tapi 심지 라마 la nyen la son la nyen te tab que regonne ne jing ko want marton de te chutu de nyanji to na dur comme shukran batam chi tsardina teris 如是，首先就是要被这如是的菩提心所摄受的。那么菩提心所摄受以后，那么这个行为呢，同样就是应该是处于种子的话，总结的话，比如说就是处于地内，以大恭敬心，就是说目视上师，那么以大恭敬心聆听上师的这个就是说教言如是，而就是没有被这个是失望失念或失念，就是失去正念，而如是正念当中如是而去听闻的。哦，这大群的年比年次个更弄到更出个人把他们觉得我的说呢，他呢还是出个人把是把个出些把个干面。如是被这个就是闻法的方式，也就是动机和行为，如是无误颠倒而摄受以后，那么接着所选的是复选着法之次第。哦呀，对，但的但也只能我们上当了的呢。de jinjik se gondria jizung ta yon genkr yon jizung ta yon jinjik da tam chi ji
대 다른 건 앞지네리 추측되어는 데 착간 중 뭐년 다른 건 신의 연습 那么之前也提示过大众，就是说常住，也就是有这个就是所守证，也有主张负责人。如是的常住的话，那么自然之间也提醒过，那么这个法不应该中断。这추측的刚现难的的추측啦 쳇소 나는 다 지가 무슨 다든 지금 돈덕 가르 총총도 쌈다데 대 추측되고 능고요나 응고도 시대다 nga마 메지 nga마데 용 마fat 용 응고 민즈가 이다데 응고 맞습니다 추측 응고 맞습니다 이다데 때와지 지 대 추측가 능고 nga마니 민즈고는 스케파스 지 들다 라브리고는 대 인조다는 더 탐치도는 대 강리지나 추다 문틈바게 대 샤와 든주린 들다 샤와 남바도는 산고스 如是，比如说有些在文法当中中断法无所谓，那么同样这种是不允许，这是与佛法相违的。同样有些是开始听闻知识，那么结束就没有圆满；同样有些是结尾听了而开始就没有听闻，有些是开始和结尾都没有，而中间就是听闻，这种是与佛法是相违的，应该这种行为是应该断除的。哦呀，但是点出了。 다 니마 실거는 추측은 거가 창는 이거네. 대야 마스지는 니마 식 추측돼 있나? 대 니마 식 추측돼 있나? 거가 마스 창는 이다는 데 추측돼 지고는 나마토나. 고 민는 거는 추측. 영 던지 남 조삼나는 vật 조지고는 추측. 어디 거가 많이 민는 거는 끼바스 거는 데 식다다 조지. 디문다 탐치 금보다 샤완다는 데 추정권 링안바 석세리니 디데타고 샤안的 준的 몸이 요냐는 말이지 如是之故，不光是文法当中开始和中位不应该中断，不光是这样，一天当中的文法同样是开始在间断或者结尾间断和中途推长的，这种也不应该做，因为此等都是涉法罪，这个罪孽是很重的。那么这些行为都应该断除的。哦呀，对的讲。 대 점식 만나세고 그러나 점식 만나고 나다 아 서바는 팀다 돈지 탐치거나 땅고 마토나 삽지리리저는 니마리리 그 추추되잖아 아 대초거세 如果不是常住心道的话，那么自然就是比如说中途听或者一天的这个文法，或者是一个科判的，那么一个科判或者是一天的文法，如是去听闻的话是允许的。왜나 시 문조 강원도 지나 삽짓 시 문조 강원도 지 능그 문조도 마지나 죠네 능그 문조 강원도 지다도 시 문조 강원도 마지나 든지 쵸너리 쵸너리스 比如说的话，就是只听这个共同外前行的话，那是允许的。也同样的，共同外前行没有办法听闻的话，那么自然也可以听这个共同内前行，如是是允许，如是去听闻的。而점식 만나지 있나? 다 회나 로르도 남밥지는 그 담주니까 그 삽짓 잠리 콤나. 저 머터바 그 삽짓 잠리 콤나. 리 짐지 그 삽짓 잠리 콤나. 다스. 데르담도나 삽짓 리리나 추추리리 시다데. 대지랑 그 대군바 냠스면나. 초다 초너리스 如是之故，如果不是常住的话，那么新道的自然就是比如说共同外前行的，就是说下曼兰的一个科办听闻，那么也是可以的。或者说是寿命无常，或者说是轮回过患，业之因果，每一个科办，那么听闻一个科办是可以的。听闻以后，如你去奉行去实修，也是允许的。哦呀，对。치리스는 안덩이지 고지다 우체가 약가 값스 대용 지금 제리클 홈마 남차 존책거나 차지 먼저 약간미니 못었나 요늘이 딘출러 다 지금 레콩 그 소소거는 때 공바 유밀라티네는 약간미는 마스터 못었나 요늘이 떨다가 그 리그 종화 감지 대 토문 춤을 라티니는 약간미니 못었나 요늘이 다 뜻함 지금보다는 상나 약간 라팀다는 다 사치
저로 통디거니 라브리오네요 추 남덕을 지 집삼는 요나 영이 떤니 추지 무척 예멘비 고르가 찬고 예멘비 떤니 좀 무척지나 뜻함치고는데 추 가드 쳇죠 데 니마리리 라 추추지시데 뜻함치라 지금 판토를 요나 삼지 맞잡아고는 기와 침보리니 데 다르다는 있지나 바탐치라 뜻이나 디 지스트 거는 다 니마리리 콤나 추추지시소나 삼지 맞잡아 기와리스 为什么要这样做宣讲呢？因为在夏季开始要到夏季了，夏季只是因气候的关系，那么很多汉族弟子到这里来听闻法，或者说有些是单位上有个这个有就是假期的话，到在汉带的，或者说这个气候上的适应这个气候，或者说这个身体的身体状况，能到这个是藏地来听闻法的，有些是欲求正法、心经法的，那么这种是以听闻一天的法，那么对他们是有利。如果说不能听中断的话，自然会断住他们的质量，因此之故，听闻一天的法对他们的意义是非常大的。也就是如是听闻一天的法的话，那么这个功德也是非常殊胜。因此之故，如是而做宣讲。哦也对，对了，今年大家也真那，印度克罗马他们这个对的arnyok的呢，是13roh samdin roh nduk samdin do，得着了嘛的。因此之故，那么此在常住的弟子，那么不能就随意，那么想听的时候听，想走的时候走，不能随意，这个是常住弟子是不允许的。지난번 탐치때 다 예를 근어 돈 혹시도 미바 대 윈비를 출란 좀다데 대 칙시가 안나데 샤와도 짤 칙시가 샤와도 짤다 윈비를 출란 좀다데 대 라마라 틴다요들이 다 틴디고 지난발라 지 리콩그 리스카샤와 같은 거 라완 미니즈 소요는 말이 어디 땅거는 첨성거 자청 님질거는 지난발라 라완 미니즈 지가 소는 말이니 다 라완도 요티고는 라완도 제 유언지 이다다는 데 담비 취들라는 세당 주바 냠즈 고너리스 因为你们在座的大众是春夏秋冬四季当中，就是说已经就是在寂静之处，也就舍弃一切色事，就是舒适。那么在这里修法，那么自然就是你们就没有被这个就是说单位所缚，或者家庭的亲朋好友所缚。如是所缚以身而去求这个解脱的话，那么自然也应该如是而去这个修法的。我也得是。다들다오는 혼도 손이는 추년 비년스 그런 바탐치도 혼도 손이 다는 때는 그 값은 회사가 춘도 실거는 추 종도 샤피원도 시나 다른들이 버카발라 데 후이고는 이버카바다 르몬도 던주 삽치가 원도 시나 던주 송역다나 다망 룰라 건석 다른들이 버카반다 곰바 냠슬란데 달라글나 온섬데 타르비카스 데 톰보르 지고네 니버카스르토는 몬도 로고소 如是就是说，这个就是在闻法之前，那么就是被这个就是闻法的方式和就是动机和行为所摄受，那么接着就所选择法的次第。那么今天所选的是夏曼兰的引导的这个，就是说本身就是按这个论的要点的话，应该是以这个难得之欲而做宣讲，但是这以窍诀的方式做实修的话，应该是以难得之因而做这个宣讲的。tombo man kelular jigo ni berkala somte son jipsen taba jam senji tanjur mili topande porgon to malakti sunum sagbin dewe yen sipi tante son ta jipsen taba jam senji on terta ondor ma son yakes 如是之过，就是按窍诀的讲法的话，首先从因的角度来思维难得的，也就是说萨迦拜的至尊就是陈窗的话，也是如是所选的，得暇满人生，非是因力强而得，而是了积福果来得到的如是至尊这个陈窗是如是而做的说明。哦呀，对，谈的吃进的人，现在呢，基本这把讲成基上。다 집전 컴폰 트럭젤 생두지토는 컴폰 트럭젤 생두지토 살짝 그 라마즈 인사야고 어떻다 그
但你等着送的意思。如是此处是何意？也就是说是至尊这个是赵八江，这就是陈创所宣的。那么陈创也就是属于是萨迦派的祖师，那么他所做的宣讲。第至尊赵八江整个吃送的意思呢，能多那特，当局没里头办的，破棍头的马拉的，送上边的人送。当局生都知道呢，干的是呢，当局就没里的生都知道呢。但话接到就是话只常有八个没个里登性呢，但个没个里登性都知道俺送什买不里登买不，土里他买一个呢里登买不，得到个呢的没。第立定的啦呢，没立定性的意思。那么至尊乐昌，那么是如何所宣的？就是得暇满人生，非逆强而得，而是来积福之果所得到的这个人生。暇满人生，什么是暇满人生？八闲暇十种圆满。那么居住就是属于是暇满人生，也就是没有堕到三恶趣当中，也不是这个就是天人或非天的，那么属于是人生，那么此就称之为是暇满人生。哦。但是话别当就是话这些呢，没里头些，没里头的，但是话别当就是话这，查上经济没空吧，那么别当，日期的路也没空吧，那么别的，考生当时就没里头个呢，用当什么所就说，哎呦哟一呢，第一什么所就的，但比没里头的托班。他们这个呢，没里头的投票那的意思，的投票办的，不过，的，他们这没里头的投那马的意思，这个投那马的意思，说那意思。如是的暇满人生，也就是八闲暇十种圆满，也就是之前所宣的这个战胜愿把无暇和断愿心把无暇，也就是居住34种功德的这种暇满人生。那么这种人生也是现今的在座的大众都得到了这种暇满人生。那么这种人生并非是逆强而所得到的。哦，也对。当然，这东西就是话之前比没里头。当天查上经济没空吧，那么别当日期路没空吧，那么别的这台湾多那当时就用的他们去常用吧个没里等的投票金的，但是他投票金的吃的是哪？的破骨从那个等着马来算的，或者哪呢？他这个甚至去这个根本当的呢，他这个。这个当比去个学你下几讲子呢？甚至去结生都觉得理给的个呢的很几百步，的甚至去家里呀，的甚至去家里不个根本到呢，但是到这个呢送达的德巴有呢。हमारा खाप दिमोज के शेप दे सिंजी चेजर के कम दंग को न ते और दुपा के मरन्यार वाला माँ सोंता द मिली तन थोप सोंता न और सिंजी चेजर के कम दंग तो न ते फोकी इदा दर दुपा चिम चेना न ते फोकी इदा दन न मिली तन थोप योनो उचका तन जो मारे सोन इंदिरा 포군 토에 말락대 송지도는 아직 갑 디모고 셋다던 키 담들 그 메일리스트 톱소는 말이 아니 제보고는 나한테 인자다다는 나한테 담들 지 메일리스트 톱소는 말이 同样的，也就是说，八闲暇十种圆满，就是战胜愿把无暇，断愿心把无暇。那么此真总之是一切居住的这个暇满人生，而并非是强力所得到的。那么，比如说以正法的方式来讲，在阎罗王之前，阎罗王是什么？阎罗王尊前。那么这两阎罗王是对善恶做辨别者。那么在阎罗王之前，并非是说是善巧，或者是用这个强力，或者是用应用而做这个就是应用。如是，并非是如是的强力，而在阎罗王尊前。如是而得到这个暇满人生，并非是这样所得到的。达到这个当必须去学你些这样子呢，
다지 우체가 친드 노아던 거다던 치 값스 디 와르두크 노아더 혀 와르두크 노아더 혀리 값스 디 와르두크 값스라 어디 신지 취지 잘부고는 노아 더 혀 디 와르두 tel라 신지 취지 잘부고 금든 tel라 디 기디코는 데 장힌다 시 디 장힌다 시는 데 신지 취지 잘부고 오다 주 기와 잔즈리니 초야르 타르와라 송 주 득과 잔즈리니 마르간 송섬라 송 더다운도나 주 기와 점네 데 스름 잔즈리니니 데주 달음지 미리스텐라 송세 더다운도나 데 신지 취지 잘부고는다 야름토 토리스ම් 마르간송섬 까토나 신지 취지 잘부고는데 동요너리 고가 드리다다 동요너리 세네 담비 취고 शक세 챤나튼 류챤너리 더타 진타오는 따따 우체가오는 신지 취지 잘부고 금든니 된 직티 메일때 용 메일때 시스티다다는 메일리스트 따라 제ton 주로 찌지엄비 메일리스트 차브창그 용단창그 리스트인데 청안데 신지 취지 잘부금든 따고는 몽보조는 쉐든 키선의 거는 우체가 리스트인데 돈은 말이스 신지 취지 잘부금든 그 캅 데모즈고는 쉐 신지 취지 잘부금든 거는 데 르니치오즈 근자 다다 우체가 리스트인데 톱소는 말이스 신지 취지 잘보 금던 건 트위다다 우체건 아스르 요는지다 트위다다 타르소는 그 리스텐 톱소는 저레지 더다 말이스 치키르지나 몽크 런건나테 리 소놈데 기와 잠보즈 서번 디베트 옛날이소 디 타르타건나 지슨 특바 잠슨 그 소는리스因此，如果比如说以正法的方式来讲的话，此生的显现灭尽，那么中阴的显现会显现，此时那么阎罗会显现的。阎罗会显现以后，自然就是说辨别，就是断定你的善逆和逆逆恶逆。那么就是善的话，那么做善的话，自然你步入解脱之道；恶的话，你去善恶道，如是而做辨别的，以及正法的方式来如是宣讲。在此时，那么自然在阎罗王之前，并非是说你很会这个说辨别，或者是说辩论。或者说很善巧、很会讲解，或者说很有技巧、很多弊，并非是这样，而是什么呢？而是说是前世的积福的这个及其善果的力量而所得到的这个暇满人生的。那么至尊这个就是陈窗，也是如是所宣的。哦呀，对，当的sonum sabim diu ketarta listen top sonri sonum quand sarnri sinanana te sonum te rgiva zalana te sonum senri ko na rgiva ta na te rung talwa jetta njura chijam be mi listen top shiko na te rgir giva dala sonum senri rgir giva te sarna ko na te diu te ri sonri 那么此人生是来积福所得到的，那么此积福是什么？也就是善，那么也就是修善以后得到了这个，就是说这个修的善的因，而得到了这个是八仙下十圆满这种暇满人生是如是的因而所得到的。哦呀，对，当的，但话接当就是话之前比没理等的，突办啦的。 而就是唱的那的，就说那么子说的，就是唱有的那当时就没理等的突过那里那么多，而就没把个当时就没理等到那突那么的。如是之故，就是八仙下十圆满的这个，就是暇满人生，必须要这个积福的因而才能得到的。没有这个积福的因的话，八仙下十圆满这个人生是无法得到的。哦呀。 当就刚上过那里子呢，我那当然接投资的啦，那接上过那里，你就说接创业的啦，那接上过那里是，
那么此因要居住何因呢？也就是八闲暇得到八闲暇，也仍然是要居住这个因的。那么同样的是十圆满，同样要居住这个因，那么居住因才能得到的。哦呀，就是毛的这当时就没理等的托那马里斯。不居住这个因的话，那么这个暇满人生是无法得到的。哦呀，会呢，我这个他的顿罗托个离这个门过呢，第顿罗托个离的门过呢，那是的假使就。또 로톡 때가는 저 사운드는 제 창고 또 로톡 건지 때 문식건 때 문고나 억스들 데 시지갑선 때 지위트 마오나 똥갑선 때 로톡 건은 때 지위트는 때 문칸냐는 말이스 因此之故，比如说的话，秋季的这个果实，那么成熟果实，那么这个果实成熟的之因，那么就是说这个春季的这个种子，那么必须要居住。如果不居住这个春季的这个种子之因的话，那么秋季的果实成熟是无法成熟的。哦，为这打顿罗托kon jiwe的门过呢，实际搞是上的有可能。实际搞是上是不到那就有那咱们这个盘的嘛的，第二呢，进吃当绿做些的进的唱过的，当实际搞是那就上的唱，第二样的搞是呢的进吃绿的做的些的唱上呢的。데 스톤 가슨 지우 거는 데 로토 거는 지우 때 만텀네리스 회티 빈트 단 따따가 지우 단주기온 미리스턴도 토고나 데 지우 데 단주기 미리스턴 토스고나 지우 처럼 넘버 딱 봐서는 데 요거네 딘출라는 파르드 심바 죽라는 기 소름 교는 속자침 보수 서고 데르타 그스처럼 넘버 딱 봐도 좀 스킨 다르타고는 파르드 심바 죽되는 천나 다 스킨 몰음 넘버 딱 봐도는 요거는 나마르톤 스킨 몰음 넘버 딱 봐도 마탑 지장진나 르지 데 처참다는 파르드심 바죽도 천지장진나 단주지 메리스텐도는데 니 텀는 말이 송 因此，这个以此比喻就能了知秋季的这个就是果实成熟，那么必须要居住这个种子。单单是这个种子的因是无法成熟为秋季的果实，同样要居住夏季的这个就水湿和湿。那么这些条件，这个祝愿都是要居住的。以此比喻相通的，比如说要得到这个暇满人生，那么首先是要必须居住，就是清净的纪律。同样就是要这个积累积资质量广大的，就是以六度而积累质量的。那么同样的就是。愿就是要发愿如是，那么才能居住这个暇满的人生。光是就是戒律清净或者积累这个是广大的这个质量的话，那么没有发愿的话，仍然那么这个暇满人生是无法得到的。哦呀，对，这印地讲的呢，这当时那个讲是当时你不讲话讲呢，东部热啦，生比讲是，当的啦呢的。rjit tanjur ni perkawa kauna rjit kona nyang son mar kona chok son mar nde tanjur ni perkawa nde rjit la de tuna nyang son mar tag chok son mar tanjur ni perkawa kauna rjila samba zion kona samba zion samba zion di kona kona tuna zamzik main zamzik 다 삼바 곰 냠슬링고 삼바 락레나랑고 데 냠슬란데 로종 고 손리스 因此，这个那么首先就要思维，这个就是首先也就是暇满难得之因。那么难得之因，并不是说光是知道或者光是听到就可以的，而是说始终是强调就是要思维。那么思维以后如是而如理就实修，要强调的就是要如是而思维去实修，如是而去修心的。 다 단줄 니 perkawa ka oner jila sambi ka se de
문조다 무지 지지름바 주르니 지슴 차는 지다다는 대삼 권을 남았더나 문조다 무지 지지름바 강면 리그네 면 나는 로로 면 세네 강로 면 지가 면 지가 카르스가 오는 지금 라 담즈니 버드카즈 제고네티나는 니버카즈 아와리 제 daddan 참스건 판톡지가 오는 말이니 대 담즈니 버카와건 르질라 삼비 카스 튼다 튼슴 시다데 대 르그넷 로르 건호 세운넷 건호 주지 땀짜다 디 조르니 지슴 차는 지다데 튼냠 튼드 짝건 리스 因此，在思维这个难得真因知识，必须要记住前行、正行和结行。那么，必须要记住的，也就是说，生药、余药和医药此等必须要居住而去思维的。如果不居住，光是说思维这个因是难得，如是思维的话，意义是不大的。也就是说，此等就是生药、余药，余药就是前行、正行、结行，也就是作见分清楚，而如是去这个就是实修这个下满难得之因是非常关要的。哦呀，对。 dela jil la samban dela nana de shirk nana sambata na shirk的nambak niyagas 那么此这个是难得之因，那么也分为就是内容分为总体思维和具体思维，分为两个方面。哦呀，同步人格tarngun lir giva chi sagla sambata tarta chi sagla samna Argiva chonzi sagayo na, Rdiba samji machabashi sagayo pe, Darwa zum toyo na, Jorwa kana, Jorwa chitaba, Topper, Darwa zum topper kana ya, Jorwa topper dachi song. 那么总体思维的话，想想自己以往的话积累了多少善业，那么现在积下了多少，就算是积累了一星半点的这个善业的话，可是也犯下了无法想象的罪孽。如此一来的话，那么单单获得闲暇也是有难度的，更何况说得圆满呢？哦呀，对，当的这双子日子呢，但是那个花主人不去个送人呢啊。 Mumma Gypsy Tarti Lila Tus Shima Kandu Tarti Lila Tu son有batteries 那么此为何意呢？就是华智仁波切所选的欲知前世因，今生受这事；欲知后世果，那么今生做这事，如是跟这个词义是相似的。哦呀，这是的。他其实是哪呢？Mumma Gypsy Tarti Lila Tu 다 릉근 뒤 기왕 몸마스 고나 릉그 다티 기왕 몸마드 lir giva sagnazi tan lim giva sagnazi yenz tarti rang lila tutana tarti rang listen distant talwa jeton juro chijin bi mi listen toyo bandala tina giva momand ren giva chit drum dikpa chit from mergiva chit from the Tertav konanati, listen li zon zonanati, sonum de sayo pataonanati, listen tasti listen de latina, the hakonari son. 如是就是欲知前世因的话，那么自然就是今生此生，也就是真正受者如是的观斗。也就是说，今生的这个生，那么如何得到？那么自然就是，比如说前世是积累善根的，或者是积累恶孽的。那么如是的话，今生受者得到这样一种暇满的话，自然就是积累以前是积累善根，如是而得到的这样一种暇满人生，如是去做辨别。哦呀，对，当。Shima Kandu Tasti Lila Tu Sondri, Ta Uchakivan Distanga, Ta Shima Donati, Kangastin Josayak, Nyarvastin Josagatan, Yetakastin Josagatan, Tundruastin Josagatan, Lastin Josagatan, Hamail Lastin Josayakatan, Tarva Jetan Jurachijon, be me listen the Tom, the listen the lands of Josayak, Tasti Rank Lila Tu Sondris. 那么欲知后世果，那么就要去看今生的这个业力。那么以今生所做的孽，那么是投生到地狱、恶鬼或者旁生，或者是人，或者是非人，或者是天人呢，或者是居住这个是圆满时，这个是说暇满的这个圆满功德的人生。那么是就要看今生所造的孽。哦呀，
다 다티 릉크 리엔달라오 체가나 다타 줍질라 뛰다나스 다 다타 줍질라 뛰나 리스튼 디스턴 그 다타 줍질라 뛰나 기와도 삭야크타나 득바도 삭야크 기와 삭짓뜨그 티 망크타나 득바 삭짓뜨 줍짓뜨 망크 Tirang tarta studana te tashini chana te tarwa jetam jura chi jambi me listan darang top kuta matang tarta rang te liv sagbala tina kon ris 今生就是反观今生所造的孽，自然就明了今生所造的是善孽还是恶孽。那么善孽重还是恶孽重呢？那么以后能不能得到这样一种暇满的人生？反观今生所造的孽，自然就能明了。哦呀，tarta Nimaxikon, Listenditangon, Nimaxik Titsutala, Huerna, Chutsun, Yuhazabs, Chutsun, Yuhazabs, Tina, Giva, Dubjik Chutsutaga Mangatana, or Duba Dubjik Chutsutala Mangas. Tirta Latina, Shema Kandru, Rangatarta, Lila Tuna, Hakonari, son to the terrace. 就比如说，就是说，这个一天当中所造的孽，也就是一天是24个小时，24个小时当中所做的这个善孽是占多少，或者恶孽是做多少？那么如是去翻观的话，很明了。那么下一世，那么到底能投何种生？那么自然是明了的。哦，这印地讲的呢，他我这个讲的呢，但话这咱子他托不。Tobzikonanate, Chute, Givan, the Uchekonanate, Tamuduka, Dugmakan, and Yamashika Tutan, Chutsuni Tabzinena, Tarwa Jet and Joraf Chishem Murgu, the Harti Chershotan, Tarwa Jet Samzikon and Tobzikon and Samzon and the Juz, Tartaucheka, Druguon and Maris. 而现今所造的孽，不说是圆满的这个10种圆满，而仅仅是8种闲想。那么自然就是今天现在所造的孽，仅仅是闲想，都是很难得到的。哦呀，对。Tarwa jet zams tobzi kon tam bichu yon takbar giva yon takbar ze ucheka druk minna tan jurwa chit tobji talan te chu drubji tawn te sonam sagji tawn ucheka ta chimuti te shed margo varisi 单单是把闲暇的这个，就是得到这个把闲暇的这个所做的这个善业都是很有难度的话，那么更何况10种圆满，自然就是无法做到。哦呀，他听的可能shirk可能的人格listin distan个他giva drubji个mang个他那duba drubji个mang shirk listin distan个 cart 的你嘛shirk呢那 giva drubji个mang个他那 duba drubji个mang Tirangran Tinana, Shirkon, Tertamdurna, Listin Tupata on Skagata Marka, Jill Gunipsana, Terta Guneris. 总的就是要反观秩序，就是说在此生当中所做的这个善孽多，或者所做的恶孽多。那么不光是这样，就是思维，就是反观一天当中所占的善孽多，或者所造的恶孽多，如是而去思维和反观之。哦呀，对。다 들담들나 shirk samner 다 shirk tesner kona shirk to shirk on listen to balaner givater goneris shirk to on ta tarwa jet to bala such number tabata on strong goneris 那么总体思维的话，那么自然就是如是而去做善根的话，才能得到这个暇满。那么具体思维的要得到闲暇的话，必须要受持清净的戒律，才能得到这个闲暇的。哦呀，对。但话接头巴拉什么 number 特巴的中国人，就话接头巴拉人巴拉说巴给实际 rap 的蒙不西哦，那个人意思。那么如是就是闲暇的话，必须要受持清净的戒律，要得到10种圆满的话，那么必须要大量的积资布施等这个福德和善根的。哦呀，对。这样当初土比切的是那么 number 特巴高呢，什么叫个人的？我是什么 number 特巴中的人所给我个实际蒙不西的有
뒤에 맞는 거는 다 신이 되는 나 따라와 jetton jurwa 지지연 비 메리스텐데 토버 혹지 세다다 몰음 넘버 따바가 오는 데 참저 요 고너리니 또 요다 밑에 라라라는 거 스타르 고너리스 不光是这样，要得到暇满，得到这个就是说，圆满的暇满人生的话，必须要清净的发愿来接见的。也就是说，这个是在这个受持戒律清净和布施等广大的这个善根福德善根所积累的。那么这样必须还要以这个清净的发愿来连接和衔接。那么就是如实去做，才能得到暇满人生。那么此等有没有做，现在就要反观自相续的。哦呀。 他都讲都带人个去吃颜色。以上属于是今天所宣之法。哦呀。说那么的，他们这个是吧？你的童年，你别站那么放弃间，这个难吃完了出吧，这边错了就啊，就来一个。 Oh